这几乎是一场没有悬念的爱情。也许一个英雄和一个英雄的妹妹之间，本来就已经具备了相爱的缘分。这也是一场没有过程的爱情。半个月后，阿炳和林小芳就在7号院举行了隆重的婚礼。那天，701上至铁院长，下至胖子爸，都由衷地赶来祝贺。大家送来的礼能装满一辆卡车。对这场现在看来多少有点什么的婚姻，当时的701人有一种说不出的喜悦和满足，似乎都觉得阿炳为701做了那么多，现在701终于为他做了一件实实在在的事情。为了使这场婚姻尽可能的完美，大家似乎也都乐意尽可能的奉献自己的一点热情。那天晚上，我像一个终于嫁出了女儿的母亲，高兴地喝醉了，是我一生中唯一的一次酩酊大醉。来，你慢点，你慢点啊！站好，站好，站好了。哎呦我去！来，钥匙呢？啊，来，钥匙。啊，哎。这是谁送给你的？这是我妈送的。一个纽扣，还有一块玉。是铜纽扣。这是我爸军装上的铜纽扣。铜纽扣是我爸，玉是我妈。阿炳，你脖子上面有2样东西，送给我一样好吗？你娶我就应该送我一个定情物。你把这块玉送给我好不好？不好，我爸和我妈从来就没有在一起，现在他们俩在一起了，再也不能分开。怎么不好啦？我就要。阿炳，我们结婚了，以后2个人就变成1个人了，我的就是你的，你的也是我的。连人都这样了，别说东西了。不行，就是不行。好好好，不行就算了。阿炳，不早了，我们睡觉吧。睡？睡你还不脱衣服？你睡哪儿啊？我睡你床上啊。你为什么睡在我的床上？我从来都是1个人睡的。我们结婚了，以后就要睡在一张床上。那夫妻要同枕共眠。好吧，安同志让我听你的，那我们同枕共勉吧。
安同志，安同志，安同志。哟，阿炳，才刚结婚就这么早起啊？安同志呢？安同志搬回去住了。为什么搬过去？因为你结婚了。我结婚了，就不跟我一起住了。我要安同志回来。胖子，哎，我要上班，我要车，哎好，我马上打电话。我要吉普车。是。阿炳，阿炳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嫂子，他要去上班。这么早就上班啊？对，去上班。吃早饭没有？他说不吃了。不吃早饭怎么能行？我给你去烧饭去啊！胖子，我们走。哎，来慢点。中午回来吗？回来的。你笑什么？我不是去上班。那你要车干嘛？车来了吗？来了，外边呢。阿炳，你到底要去哪儿啊？一会儿你就会知道，我会给司机说的。好。阿炳，出门要门条，不然我们出不去的。什么条？走开！我是701的英雄。哎，阿炳，你去哪儿啊？送我去县城。那我得请个保卫处。我得跟安同志说一声。安同志说了，让你们听我的。我是701的英雄。你们不听我的就是坏人。我不要你了。男人娶女人都要买定情物的，我要给小芳买个礼物。你想买什么呀？我要买一块玉。不，我要买2块玉，给安同志也要买1块玉。你这儿有玉卖吗？我这儿不卖那么贵的东西，哪家有卖的呀？城边上有一家，解放前是做玉器生意的，现在有没有就不知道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哎，没事没事。再快一点！怎么还没到？快到了。哎呀，你们年轻人就是心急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就前面，快到了。你刚才不是说不远吗？再往前看就出城了。你到底认不认识那个玉器店啊？你说话不讲分寸呐！我可是好心好意帮着你们，好像把我看成坏人一样。马上就前面了。你说明白一点，前面哪个店啊？你们这么疑神疑鬼的，把我当什么人了？好心当绿干肺。我说前面马上到。我们不要你带路了。师傅，让他下车吧。我要不下来，胖子，他是坏人，他是坏人，胖子，往前开，往前，按开，往前开，往前开。刚才有没有一个盲人来过？有，是的，快走。干什么？快！
这个人留下，过来，瞎子司机在后面去。走，阿明，来，走。组长，你这车干什么？你不都看见了？组长，这样太危险了，万一共鸣追了，那咱们大本营可不就暴露了？我就想他们追来，我还担心他们不来了。别动，走，走，快走，快走！阿明，干什么马了？你放了我！找死！阿明，听说你是鬼投胎，是个神人，价值连城。我是有心摘花没摘着，无心插柳堵到了家门口，看星星看月亮，终于把你给盼到了。好，来了就是客，押进去。走，不是走，走，走，捆起来。老王不见了，应该就是刚才的事儿。你看，烟还没灭了。你们赶紧分头去找，一定要找到阿炳和杨金山，快！你是不是觉得我疯了？告诉你，疯的还在后头，刚刚开始。喝完茶，就赶紧收拾，准备走。往哪儿走？逃命！不干了。哎，组长，可是咱们的天网行动还没结束。完了，早完了。你以为靠我几个人，就这几杆枪就能成大事儿？那叫做指猫念经，指屁吹灯。反正我是不干。要想活命，就赶紧准备收拾走。怎么走？啊？吓尿裤了。想要活命很容易，我可以马上放你走，而且不要你再回来。你必须得把我的话一字不差的带给你们领导，带给解放军，告诉他们，如果想要救瞎子，就得给我办2件事儿。第一，要一辆吉普车，要新的，把油加满了。第二，看好，照片背后有年龄、姓名、职务。千万别认错了，这个人现在关在你们县监狱里，必须把人接着，把车一起开到这儿来，不然你就等着收尸吧。想不想救人啊？就办。站住！告诉他们，我只给1个半小时的时间，12点钟之前必须把人和车送到门口来，否则瞎子就没命。走。你收拾这些干什么？我跟你说了，是逃命，不是转移。组长，我不明白你为什么非要把那胖子给放？我这是破釜沉舟。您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要用瞎子换你们2条命。我们？我和谁？我儿子。
我有3个儿子，死了2个，剩下1个关在共军的监狱里。我要救他，我不能断后。我今儿豁出去了。张副官，他能救出来吗？别啰嗦了，车一来，就跟我儿子一块儿走。可问题是怎么走？谋事在人，成事在天。我拼老命帮你们逃，能不能逃成，就看你们的造化了。现在匣子在我手上，匣子是他们的宝贝，也是我跟他们玩命的底牌。车一来，就带着干粮和钱走人，反正有车。为什么不一起走呢？一起走，跟匣子一块儿，对，那就谁也走不成。他们不会那么傻，他不会答应。你不给人家盼头，人家就不会给你有盼头。你们先走，我留下来跟匣子捆在一块儿。那看他们还敢耍滑头不？那你以后怎么办？不成功就成人。就算我给党国捐躯了，也只有这样，你们才能逃城。只要你们进了大阴山，就成了。那边还有部队？大部队没有了，小部队还有。那边地形很复杂，可是我儿子很熟悉。只要你们一进山，就天高，人要废了。啊！要我儿子赶快去门亲，我不能断后啊！我们这个地形儿，他们要派车跟踪，我们看得清清楚楚，谅他们也不敢。没有车，他是追不上你们的，就怕事先有埋伏。但是，我只给了他们1个半小时的时间。胖子下山，赶到县城，即使打电话，至少也要半个小时，剩下1个小时。这么短的时间，要想把部队拉过来，还要设埋伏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组长，您真高明。高明个屁！到头来，还不是四面楚歌。失事的凤凰不如鸡呀！白白的让我的2个儿子前赴后继，杀身成仁，为国捐躯，还不都是为了那个虚无的信仰和主义？这个人看着有点面熟啊。是张义安，就是刚被我们歼灭的那个国民党残余部队的副官。公告上面有他，所以你觉得面熟。现在关在县城监狱，马上就要开公判会枪毙他了。所以老哈要拼死救他，可就不知道为什么单单只救他。还有1个小时，大家赶快收拾，准备走啊！组长，那您不走怎么办呢？我只有死路一条了。不，我们一起走嘛！别废话，赶快走啊！根据胖子提供的情况，有武装敌人17个。我们先上去1辆车，带着张副官。寺庙下面是一片开阔地，部队没法乘车上去，只好先隐蔽在树林里。问题是阿炳是个瞎子呀，他怎么配合你？
你们中间有没有上海人？有啊，安在天就是。那他不会使枪啊？他枪使得好着呢，而且会说上海话。更重要的一点，在关键的时候，阿炳只相信他。好，拿着。这儿，我带部队接应你，你自个儿多小心吧。好。来了，几个人？看不清楚。车呢？就一辆吉普车。组长，看来他们没敢抓码头啊。小子，说这话还为时过早。哎，组长，他们真的就来了一个人？恐怕不止一个。组长，瞎子在咱们手上，亮他们也不敢乱来。哼，明枪易挡，暗箭难防，谁都不是吃素的。站住！再往前走我就开枪了。你们要的人和车我带来了，我们的人呢？你是什么人？司机。车里还有什么人？你们要的张副官。放屁！车里除了张副官以外，还有其他人，叫他们都下来。站住！你要干嘛？你不放我们的人，我也不会放你们的人。车里面有没有人？如果你们不信的话，自己下来看。你少跟我啰嗦，再不然我毙了你。那你连张副官也一样都毙了。看到我手里这根绳了吗？我只要轻轻一动，他就一命呜呼了。你敢？我是不敢，我想你们也不敢。你先把张副官放下来。你不放我的人，我也不会放掉他。你们现在起码可以看到一个活的张副官，我们的人是死是活我都不知道。瞎有瞎道，行有行规。是你们先破坏了规矩。我让你把车和人送来，不是让你来给我摆龙门阵的。少废话，我没有时间陪着你们做游戏。你下楼放人。那你先把我的人放出来。我要不放啊？很简单，我也不放。那你有什么条件？我刚才已经说过了，把我的人先放出来，是死是活，我要看见。瞎子他们好着呢，我要眼见为实。你叫什么叫？都死到临头了。你们有时限，我们也有时限。半个小时之内，我如果不带人下山，我们的部队就会冲上来。到那个时候，我想我们只有到阎王庙去摆龙门阵了。先给我人。你先把我的人放下来。你别废话，我告诉你啊，张副官可是我们组长的公子。你闹了半天，我这车里边带的人原来是贵公子啊，怪不得你这么舍己救人呢。俗话说虎毒不食子，本来贵公子不日就要押赴刑场，
接受人民的审判。行了，人我可以给你见，但是你别指望我同时放人，得让我儿子先走掉了，我才能给你见人。我说到做到。我留下来做人质。我是这一代潜伏特务的小组组长，我有电台、联络图，有你们要的潜伏特务的全部名单。对你们来讲，我的价值比我儿子大。等我见了人再说吧。你有什么保证？我拿我的命保证。别再往前来了！我儿子的命在你们手上牵着了，你想上来干什么？那我也要看看，我们的同志有没有被你们打伤啊？你放心，没有，好好的呢。你说有什么用啊？我得自己下去看啊。你看呢？不到跟前，我怎么看得见啊？阿斌，让我仔细看看侬的左手，是不是被伊拉打伤脱了？哎，说什么呢？我在说上海话。我问我们的同志，他的右手有没有被你们打伤？他的手可是我们的宝贝。别再往前走了！我不往前走，怎么看得清楚呢？阿斌，侬不要怕，安同志是来救侬的，不管发生啥个事体，照我讲的去做。那只有你们把他带下来给我看了。我必须要看清楚他的右手。如果他的右手是好的，车上的人我马上放了，你们该走的走，该上车的上车。但是，如果他的右手坏了，他对我也就没有用了，我也就不要他了。而车里的这个人，你们也就甭想再要了。阿斌，侬不要怕，安同志是骗伊拉的。他的右手是好的，好的。给他看。好和坏，你总得让我看清楚啊。给他说吧。那我也看不清楚啊！我要清楚地看到他的右手手指在灵活的动弹，这对我很重要。这事儿人咋这么多事儿啊？我必须要看到他的右手。同志啊，还有的，把枪毙了。千万别耍花招，否则大家就同归于尽。现在天下是你们的，有的是好日子在后头过，不像我们胜者为王，败者寇，活着也是行尸走肉。共产党乃仁义之师，正义之师，所以我劝你还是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来世吧。手上的血太多，擦不干净了。阿斌，侬不要怕，我就立在侬面前。阿斌，把你的右手抬起来给我看一下，转动一下手指头。看见了吧？好的。阿斌，我一喊，侬就扑倒。好。我看清楚了，右手是好的，我来给你们放人。阿斌扑倒！
受伤啊！我们还有一个人质了。哎呀，司机不管用，快走吧！你们快逃命吧！要逃，咱们一起逃。我们就一起杀身成仁。儿子，我不能白发人送黑发人，我走了。自此，潜伏在701周围的特务被一网打尽了。那个张副官几度自杀未遂，终于在20天以后被人民政府就地正法。胖子，你回去吧，我不是阿炳，不需要你照顾。艾同志，你还是住回来吧，你不在，我心里慌。哪有爹娘跟儿女住一辈子的？何况我跟阿炳。再说了，你要充分相信小芳同志，她现在是你的长嫂，长嫂如母，过日子锅碗瓢盆难免磕磕碰碰，要提醒阿炳不要太任性了，毕竟是有爱人的人了。好了，回去吧。你干嘛？我在听。听什么？村里人都说，男人和女人在一起睡觉，女人的肚子里就会有小孩。那你听见我肚子里面有小孩吗？好像有一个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呀！没有想到，你还是个急性子。才结婚几天，你就想当爸了？我当爸了，我妈就当奶奶了。会的，等着，会有这么一天。有孩子管你叫爸，管我叫妈。我们生了孩子就会乌镇，村里人都说我这辈子不会有孩子，我就要生给他们看。正如我在乌镇发现阿炳，并且改变了他的命运一样，林小芳的出现再次修正了他人生的轨迹。林小芳并不漂亮，待人接物也谈不上贤惠，但她有足够的爱心和耐心。在她无怨无悔、日复一日的关爱下，阿炳的穿戴越来越整洁，面色越来越干净而有活力。阿炳正在享受他一生中最惬意的岁月。
捏着鼻子啊。不要，林小芳，你想害死我！你不安好心，你和爸都是坏人。我要告诉安同志，报告金同志。好了好了，你们想喝，咱们就不喝了。良药苦口利于病，药是苦了点儿，但绝对没有毒。我先喝一口好不好？你让胖子也喝一口。行。这小两口吵架也不把门关上，让人家听见，影响多不好啊！阿炳可是我们701的英雄啊！安同志，阿炳，阿炳病了？也没有，我就是考虑到他前一段时间工作太辛苦了，又受了特务的惊吓，所以找郎中抓了些补药，让他恢复元气。没关系，他实在不愿意喝，就算了。阿炳，小芳是护士，知道怎么好好照顾你，她也是好意。该喝药的时候就得喝药，有病不会医。她是你的爱人，怎么会害你呢？好吧，我听安同志的。胖子，那药都给你倒了，现在还没熬好呢。那就等着熬好了再喝吧。你去熬药，胖子。是。阿炳，我今天来是告诉你，你母亲来信了。我妈来信了。厅长，五儿阿炳，五媳小芳，寄来的钱收到，我身体无恙，衣食无忧，请勿牵挂。你二人均为国家干部，需努力工作，积极进步，为祖国人民多做贡献，为家乡父老争气争光。一定会的。小芳五媳，身体好吗？我无甚奢求，指望你们夫妻恩爱，早生贵子。若有得贵子之喜，务必尽早告知，母亲好做带孙子的准备。祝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，母亲。行，你们先说着，我先上班去了。上次我妈在电话上说，早生儿子早享福。阿炳，你自己的福你都没享呢，就想享儿子的福了啊？那生的要是个闺女呢？小芳说，我们会有儿子的。好，那就等你有了儿子，认我做干爹怎么样？好的，我一定会让你做干爹的。还没有呢。这么久了，怎么还没有？我不知道，我还想问你呢。是你的肚子，又不是我的肚子，你还问我？睡觉吧。只有做亏心事的人，才会断子绝孙。我没有做过亏心事，我妈也没有。我要孩子，你要是不给我生孩子，我就不要你了，我要休掉你。我让安同志再给我介绍一个。